疾病在今年带走了不少年轻艺人的生命，引起大家的关注。如何预防心肌梗塞？最近网络上有影片超过了100万人的点阅，教导大家如何自救心脏病。但是我们实际查证却发现，要是误信偏方，只会更容易丧命。来看今天的华视打假特工队。 梗塞有年轻化趋势。根据卫福部统计，平均每26分钟，台湾就有1人死于心脏病。最近社群媒体上疯传心脏病的自救方法，其中一则甚至还高达160万人点阅。先不要惊慌，要不停咳嗽，用力的咳。 透过用力咳嗽、捶胸来恢复脉搏，真的救得了心肌梗塞吗？心脏科医师郑重警告，千万不要轻易尝试。其实这些都不是很正确的一个方式，因为如果是真正的心肌梗塞发生的时候，全世界也只有真的心脏科医师可以救你，因为他可以马上帮你做所谓的这个心导管的手术，所以你应该要放下所有的活动或是你所有的运动。 然后坐着求救、休息，甚至你躺下都没有关系。用力捶胸、咳嗽这类动作很可能导致其他并发症，甚至心脏骤停。另外，LINE上还有这则影片，主打按压穴道的自救法。我们将影片交给中医师确认，医师也接着辟谣。这个方法是缓不济急啊。第二点是说它的取穴方面。 取穴的方式也不太正确。心肌梗塞一旦发生，只靠按压穴位根本无济于事。但平时若有轻微胸闷、胸痛，按压正确的穴位，像是内关穴，确实可以稍微舒缓。用3根手指头放上去。 对到我们正中间2条筋的正中间，这里就是内关穴。那么心肌梗塞事发当下，黄金自救法到底是什么？首先放下手边一切活动，静坐吸气后，再来进行扩胸运动，来回持续3到5分钟，多数轻微心绞痛都能改善。但要是不见效果，就要赶快叫救护车送医，而非听信网络传言才是保命要诀。华视新闻蔡廷玉、宋一章专题报道。